有个说法讲得很有意思，说当一个地方开始反复要求讲政治、讲立场、讲大局的时候，那基本上就是准备耍流氓了，因为这三样东西一抬出来，就意味着事实、公平和道理都得靠边站。这话说得很，但你把这句话当成一个透镜，再去看最近发生的一些事情，会发现很多看似不相关的事，突然之间都有了内在的联系。最近全世界都在关注川普政府以一种雷霆万钧之势，为持续已久的 TikTok 风波画上了一个出人意料的句号。行政命令的名字起得极具讽刺意味，叫做拯救 TikTok， 同时保护国家安全。这句话的潜台词是什么？就是鱼和熊掌，我全都要。这个结局让很多习惯了线性思维的观察家们大跌眼镜，他们都忘了，川普骨子里不是一个政客，他是一个交易的艺术家。他看待世界的眼光永远都是成本、收益和筹码。方案的核心是成立一家总部在美国的全新合资公司。字节跳动的股权被精准稀释到法律红线以下的 19.9%， 使其在法律意义上彻底丧失控股地位。董事会7席占6席的是美国人，而且都必须有国家安全背景。最致命的一击是白宫文件明确规定，字节跳动将被完全排除在公司的安全委员会之外。这意味着在所有涉及美国用户数据、算法安全、内容审核的核心决策上，字节跳动连发言的资格都没有。这是一种去核化处理，它保留了 TikTok 这个商业外壳，却把它的灵魂、算法彻底进行了换新手术。白宫文件里写得清清楚楚，所有使用美国用户数据的推荐模型都必须由甲骨文这样的美国安全伙伴进行一次彻底的重新训练。过去的那个能让全球几十亿人上瘾的独家秘方，在美国市场已经名存实亡。中共从一开始叫嚣着算法是国之重器，绝不退让，到最后外交部轻描淡写地表示尊重企业意愿，乐见利益平衡。而且川普在签署仪式上得意洋洋地说，我和习主席谈过一次非常好的谈话，我告诉他们在做什么，然后他说干吧，这话充满了胜利者的姿态，像是一种居高临下的通告。而中国外交部的回应则非常低调，把自己撇得干干净净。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当你在内部习惯了用拳头而不是用规则解决问题时，你在国际舞台上一旦遇到一个比你拳头更硬的对手，你除了退让别无选择。北京之所以同意，不是因为他认同了美国的法律，而是因为他计算了利弊。最坏的结果是 TikTok 被彻底封禁，几百亿投资打水漂，还会引发全球的连锁反应。相比之下，现在虽然失去了控制权，但好歹还保留了不到 20% 的财务股权，能分一杯羹。这就像在赌桌上，明知对方手握王炸，你能做的最明智的选择就是弃牌，少输便是赢。TikTok 的城下之盟只是中共统治逻辑在对外关系上的一个缩影，在内部，这种无法无天的权力逻辑更是无处不在。最近全网封杀的演员于朦胧之死就是一个绝佳的案例。一开始很多人以为这只是娱乐圈的八卦，但随后动用举国之力的封杀，才让人意识到水深的可怕。最新的说法已经不再是和什么习近平的私生女有关，真正的幕后据说是指向了第一夫人彭丽媛。传闻一个叫边祥慧的女人是彭丽媛的同学，她的女儿被于朦胧始乱终弃，于是找到彭丽媛哭诉。彭丽媛一听勃然大怒，动了为老同学打抱不平的念头，一声令下给我收拾了。当然本意可能只是想教训一下，但手下的人在执行时失了分寸，最终酿成命案。这个故事不论其真实性有多少，都是对中国现状最精准的描摹。一个国家的第一夫人可以因为同学女儿的感情纠纷，就动用普通人无法想象的权力去收拾一个当红明星。这其中没有警察、法院、律师，没有任何法律程序，整个过程完全是黑社会的摆平逻辑，是梁山坡式的替天行道。当权力不受任何约束时，它必然会向私人领域无限延伸，服务于掌权者个人的喜怒哀乐。所以我们就很好理解为什么中国社会必然会走向崩坏，你还能指望底层的商业活动能有多少诚信和规则可言吗？不可能吧。最近一个疯传的故事，讲一个家庭18年前买了一份儿童成长金保险，每年交5000多，交满18年，
当初的业务员还是个亲戚，说的天花乱坠，有教育金和稳稳的分红，孩子上学创业都不愁。而且这家人就是普通的工薪阶层，18年来省吃俭用，盼星星盼月亮，终于盼到了保单到期。结果18年后去领钱的时候，保险公司的人把他们请进小会议室，推推眼镜，很抱歉的通知，收益可能跟当初了解的不太一样。分红因为公司经营不好，基本没有，当初承诺的复利合同里写得很清楚，要到受益人60岁才能全部取出，现在要是提前退保，只能拿回本金的70%。18年的血汗钱，10万投入，最后只能拿回6万多。而当初那个热情推销的亲戚呢，电话打过去，背景是哗啦啦的麻将声，说早就不干了，猴年马月的是谁还记得，让你按合同办，然后就把电话挂了。而且这在中国是社会的常态，整个行业都充满了类似传销的模式，利用亲戚朋友之间的人情和信任来完成收割。这种骗局从本质上说，和彭丽媛一声令下收拾一个演员遵循的是同一种逻辑，那就是规则是用来约束弱者的，而强者永远可以随时定义和修改规则。这种流氓逻辑最终会侵蚀到每一个角落，包括每天吃进嘴里的东西。中国现在的预制菜产业正在疯狂出海，目标瞄准的就是全球6000万的海外华人。媒体报道，市场规模高达几千亿美元，连熊猫快餐都已经成了他们的客户。从速冻包子到烤鱼、小龙虾，这些东西远渡重洋，要慰藉我们思乡的中国胃。说实话，多少有点吓到我了。虽然中国消费者对预制菜普遍抱持着不信任，从梅菜扣肉里的槽头肉，到油罐车混装化工原料和食用油，食品安全问题层出不穷，但是这个行业却能一边在国内市场备受质疑，一边在海外市场高歌猛进。一篇来自浙江中医药大学的论文，甚至详细研究了如何在预制胡萝卜片中通过添加工业干燥剂氯化钙和一种在美国、欧盟、日本都未被批准为食品添加剂的柠檬酸亚锡二钠来保持胡萝卜的脆感。这种公然将化学实验用于食品生产的创新，已经突破了人类良知的底线。预制菜的核心问题，除了所谓的锅气，根本上是对其生产过程的完全不透明感到恐惧。当大家看到保险公司可以这样合法的赖掉几十年的承诺，食品企业可以这样用科技来挑战人体的底线，人们自然会问，这个社会的规矩到底是什么？是谁定的？为谁服务？这就触及到了权力的运行逻辑。现在马上要开所谓的4中全会了，海外各种传闻满天飞。有截图说央视官网下面短暂出现过一个留言，说什么习李和王都要下台。更有意思的是对一些细节的解读，比如说习近平前段时间去新疆，陪同的是蔡奇和王沪宁。有人就拿现场照片来分析，说蔡奇站得像个小学生，毕恭毕敬。但王沪宁呢，一个脚在前，一个脚在后，手插在口袋里，身体歪着，一副心不在焉、毫不在意的样子。然后又有人翻出几年前的照片，同样是王沪宁陪同习近平，那时候站得笔直，跟个标枪似的。在中国政治这种黑箱环境下，王沪宁姿态的变化被解读为他对习近平权力的不再敬畏，甚至是一种蔑视。这说明什么？说明所谓的党纪国法，所谓的接班制度，全都形同虚设。唯一的规则就是赤裸裸的权力斗争。没有什么东西是稳定的，没有什么位置是安全的。今天你是核心，明天可能就成了反党集团；今天你们是亲密战友，明天就可能因为分赃不均而拔刀相向。当整个国家的最高决策层都沉浸在这种不讲规矩、只讲实力的氛围中时，你怎么能指望下面的人，无论是开保险公司的，还是做预制菜的，会老老实实的去遵守商业道德和法律法规呢？上梁不正，下梁必然歪到天边去。而川普政府对 TikTok 的外科手术，本质上和 FDA 严格检测进口食品是一回事。他们都意识到，来自一个缺乏透明度、没有法治、毫无诚信底线的国家的产品，无论它看起来多么诱人，无论是能精准推送你所爱内容的 App， 还是能瞬间慰藉你思乡之味的红烧肉，其内核都可能包裹着看不见的毒素。因此，解决方案也必然是去核化处理，保留外壳，但必须更换内核。所以，当中共在国际上遭遇挫败时，
我们不必感到惊讶。一个连自己人民的食品安全都保障不了，一个其高层运作如同黑帮火并的政权，你如何指望它能在讲究规则、法律和契约的现代国际社会中赢得真正的尊重和胜利呢？它或许可以依靠体量和暂时的经济实力耀武扬威，但它的内在逻辑决定了它永远是一个与现代文明格格不入的异类。它在 TikTok 上的退让也许只是一个开始。